西突厥地，唐因缩都督府地，宋属西州回谷，名为回部所据。乾隆二十三年，回江平，入版图。三十六年，元成翁罕亦卧巴西妾所部内附，遂以其弟赐之，是为南路旧土尔扈特，与中路和硕特同游牧，编制左领，设其寺，曰南路汉旗，曰中旗，曰右旗，曰左旗，授札萨克世袭，立伊犁将军衔，墓地有诸勒都斯河，东于天山，至博尔图岭，南至寇克纳克岭，西至天山，北至喀伦，北极高42度50分，经师偏西30度40分。天山一名祁连，一名雪山，一名白山，又曰哲罗曼山，自叶尔羌西南蜿蜒而来，曰葱岭，至辟勒玉山分脉，其东南一支，绕和田而东行，其西北一支，绕英吉沙尔、喀什噶尔之西，又北行达布鲁特境，东行绕乌什之北，又进阿克苏之北，又进库车、喀喇沙尔、吐鲁番之北，绵亘七八千里，而至哈密东北百余里，为北天山，又百余里截然而止，则在八里坤之东，名岩石山，浮入地中矣。此山为南路回江、西路伊犁之分界，山阳为自哈密至叶尔羌南路，山北则由八里坤至伊犁北路也。岩池山之南，沙气漫也，及西尔哈戈壁，所谓千里瀚海也。其山幅地千余里，至嘉 PG 1701。玉关外沙洲之东，突兀其顶，东行名祁连山，所谓南天山也。在东行至洞宿达巴罕过脉，东北行至巴图尔达巴罕，北分一支，至八宝山，行如莲华，尊成月体，乃西宁、凉州、甘州、肃州四郡之镇山也。又自镇宿达巴罕东行，至野马川之东，景阳岭，自南而北，东分一支截凉州诸山，西分一支与察罕鄂博过脉，西行至祁连达巴罕，过脉向北，分一支截甘州诸山、诸勒都斯山，在喀喇沙尔城北诸勒都斯之地，北连雪山，回环千余里，水草丰茂。博尔图岭一名博罗图塔克，在辟展西南，当喀喇沙尔东北境，其山与阿勒鬼山南北相接，行如所月，西通准部，南界回江，天山南路一大关隘也。山多积雪，博罗图河发源北路，入北谷口西行，通诸勒都斯，出西南谷口，西南行即喀喇沙尔境，寇克纳克岭一名库克纳克达巴罕，在爱呼木石岭西50里，俄什克巴什河发源南路，山脉自天山镇干之俄什克巴石山分支，东行60里至此，中路和硕特部三旗，至京师8600余里，就为四位拉特之一。木青海、伊犁诸境，后徙俄罗斯。乾隆36年，从土尔扈特汗卧巴西来归，召赴南路土尔扈特部同游牧诸勒都斯，编制左领，设其三，
曰中路中旗，曰中路右旗，曰中路左旗。受札萨克，世袭。归伊犁将军辖。目的在南路旧土尔扈特不知。西。东至乌沙克塔尔，南至开兜河，西至小朱勒兜斯，北至察汉通格山。北极高42度50分，京师偏西31度10分。察汉通格山在乌沙克塔勒西，西南距喀喇沙尔城195里的有费城，城西有泉，尾折而南，经乌沙克塔勒城东，分岛贯田，自辟展西入那林奇喇塔克、博罗图塔克谷口，寻博罗图郭勒于塔什海，至其地为喀喇沙尔东北境。开兜河俗名通天河，原出大雪山，今喀喇沙尔西门外，水势甚宽，东南流上原约朱勒兜斯河，出布古尔东北山，数水河西南流，西纳达赖。PG 1702。克河折东流，其为二，复河南北纳十余水而东，北纳马尔石河，金库勒尔北，折东南流，驻塔里木河，一统至宰叶尔清。有塔里姆河，下流与西北来之海多河河。海多河即开兜河，塔里姆河即塔里木河也。小朱勒兜斯河出自阿尔泰因克逊之北缘处，即43度10分，西31度30分，即河硕特墓地也。北路旧土尔扈特布三旗，在塔尔巴哈台城东，当金山之西南霍伯克萨里，至京师9700余里。本汉时匈奴西境，乌孙北境，北魏如如地，后周时入于突厥，唐西突厥地，明时为卫拉特地，旧为准噶尔台及游牧处。乾隆20年，准不平入版图。36年，元成翁罕一滚札不来归，遂以其地赐之，是为北路旧土尔扈特部，编制左领，设其三，曰北路旗，曰右旗，曰左旗。受札萨克，世袭。立塔尔巴哈台大臣辖，伊犁将军节制。目的东至噶札尔巴什诺尔，西至察汉鄂博，南至戈壁，北至额尔齐斯河。北极高46度30分，京师偏西29度10分。有萨里山吉塞尔山，东噶札尔巴什诺尔吉赫萨尔巴什伯，在哈莽奈山北，梵金山东南乌龙古河、布林干河、青吉斯河皆会焉。广70里，茂30里，余波入于沙气伯以东，吉新土尔扈特墓地。北有额尔齐斯河，一原为华额尔齐斯河，一原为喀喇额尔齐斯河，均出阿尔泰山，二河合为额尔齐斯河。西北流纳苏布图河、罕达海图河、奇喇河与克木奇克河、固尔图河、博喇河、哈布河、喀喇哈布河、勒恰库河、塔尔巴哈台河。右西北诸为宰桑诺尔、俄农河、果莫孙河会其东南，纳林河、哈流图河会其东北，
阿布达尔摩多和会其西父从诺尔西北亦为额尔齐斯河科尔沁河入之右西北部昆河右北乌科尔乌苏右东北流纳林河莫伊林河布克克图尔马河皆入之右东北流金塔尔巴哈台北境科布多西北境入俄罗斯界 PG1703 东路旧土尔户特布二旗在库尔喀拉乌苏城西南当天山之北济尔嘎朗至京师9500余里本汉时乌孙国地北魏为如如地后周时入于突厥唐为西突厥地后为瓦路州都督府地明时为卫拉特地旧为准噶尔各鄂拓克及各台及游牧楚乾隆二十年准不平入版图元成翁罕义纳扎尔马穆特来归遂以其地赐之是为东路土尔扈特部编制左领设旗二约右旗约左旗受扎萨克世袭统立伊犁将军节制目的跨济尔嘎朗河东至奎屯河南至南山西至库尔喀喇乌苏屯田北至戈壁北极高44度20分京师偏西31度20分济尔嘎朗河三原巴库尔喀喇乌苏南山名古尔班恰克图水山中产金至济尔嘎朗金厂古尔班恰克图水北流进土尔扈特喇嘛寺右西北流进布林哈齐军台西为济尔嘎朗河又约多穆达喀喇乌苏沿于三喀喇乌苏居中也布林哈其庄南五里许沙富涌泉是圣湍急北境庄东为布林哈齐水西北流入于济尔嘎朗河济尔嘎朗河右西北流入库尔喀喇乌苏河济尔嘎朗场西南有山约额布图岭发泉东北流为额布图河又约固尔班喀喇乌苏其水自东北折而西北流入库尔喀喇乌苏河又西入喀喇塔拉俄西科诺尔东奎屯河在库尔喀喇乌苏城东南原出俄林哈比尔嘎山山产金制厂奎屯河北流出山疏溪流渠以约束窝子商户渠右北流进库尔喀喇乌苏城东右北流东西各引渠以东约河沿子商户渠西约明户渠户屯之北为冰屯河进冰屯东折而西北流进军台西为库尔喀喇乌苏河西路旧土尔扈特部一旗在伊犁城东当天山之北金河东岸至京师一万余里本汉时乌孙国地北魏时为越班国寻为如如所并后周时入于突厥唐初西突厥的后为瓦路州都督府地原阿勒穆尔地明时为卫拉特地旧为准噶尔各 PG1704 鄂拓克及各台及游牧处乾隆二十年准不平入版图元成
翁罕一罗卜藏诺言来归，遂以其弟赐之，是为西路旧土尔扈特部编制左领，设西路其一受札萨克世袭，立伊犁将军节至目的东至金河屯田，南至哈什山阴，西至托霍木图台，北至喀喇塔拉俄西科诺尔，北极高44度40分，经师偏西3.12度50分。哈什山在沁绥城西南，山之阳极伊犁哈什河源所出，河时雨水溪流来汇，曰伊犁河。有金河，就作金河。原初安富城南山，其山即伊犁哈什河北岸山阴也。山有峡口，曰登努勒台。新唐书地理志云：黑水首桌右70里有东陵首桌，右70里有西陵首桌。右金黄草薄，大漠小气，渡石七河于车岭至宫月城。过思魂川，折施密城，渡伊犁河，盖及油灯努勒台至伊犁矣。十七河或金河之旧称，河三源并出，为古尔班金河，准与金为真龙也。河冰沙土，湿暖如针，故名西北流出山。今西路一起土尔扈特游牧100棵树之西，北距安富城90里。右西北流，岛西流渠一。右西北流，岛东流渠一。右西北流，进金河旧城西。右北流，入喀喇塔拉俄西科诺尔。喀喇塔拉俄西科诺尔即沿海子也，在金河城北库尔喀喇乌苏。河出库尔喀喇乌苏城南山中，三水河北流，进城东极北河南来一水。右西北，济尔嘎朗河自其南注之。右西，敦木达河邑自其南注之，河流诸焉，曰沿海子。唐努乌梁海部，本名食物梁哈不足，至京师8000余里。清初来赴，属乌里雅苏台定边副将军辖，共25左领。二左领在德勒格尔河东岸，二左领在库苏古尔伯东北，四左领当贝克木河哲溪流处，四左领当噶哈尔河源，三左领当摩河尔阿拉河源，十左领在西北跨阿尔泰河、阿穆哈河。又附札萨克图罕部所属乌梁海5左领，塞因诺言部所属乌梁海13左领，哲部孙丹巴呼图克图门图所属乌梁海3左领。东南至土谢图汉吉塞 PG1705。 因诺言部、札萨克图汉部，西南至科布多，北至俄罗斯北极55度40分，经师偏西24度20分。南唐努山延更1000余里，又有木逊山。西北敖兰乌纳湖山、厄尔噶汉山与唐努山相接。阿努河、察罕米哈河、阿穆哈河皆出其北路。北塔尔噶克山，其南为额尔齐克山，有克木河、吉建河、源史千河，亦及此水。河出木逊山西北之托罗斯岭南麓，曰华克木河，南流今哲布尊丹巴呼图克图门图所属乌梁海3左领之
西右南流，逃脱博水自东来汇，逃脱博水出木逊山西路，两源并发，河流曰乌鲁河，西流诸为逃脱博河，经哈河汇其北，有二水汇其南，复从博西北流出，入于华克木河。华克木河辙西流，进札萨克图汗部所属乌梁海一左岭之西北，右西流部斯河出张哈山北路自南来汇，右西多吉马河自北来汇，右西流哈尔吉河自南来汇，右西流有扎嘎伯州数十里，当堂努山北，近吉里克卡伦格山之东，诸为伯其水东北流哈拉木伦河自东南来汇，右东北流南入于华克木河，右折而北流经札萨克图汗部所属乌梁海一左岭境，那东来一小水，右北流会贝克木河，自发源至此1100余里。贝克木河源出托罗斯岭南路，在华克木河源之西，水南流诸为博鲁克博富南流，博尔鲁克河自南来汇，折西流阿萨斯河一出托罗斯岭，诸为图吉伯从伯流出，自北来汇，右西流库克木河自南来汇，右西流哈燕萨拉克木出托罗斯岭西路，诸为特尔里克伯富从伯中流出，与北来之伯吉克木河入于贝克木河，克木奇克河出唐努山北路，其南隔山及乌布萨伯也。克木奇克河东北流，巴尔鲁克河自南河伊水来汇，右东北阿克河自西来汇，右东流北纳一小水，南纳吉尔嘎湖河，右东流北纳一小水，南纳扎达克河，东入大克木河，大克木河西流摩什克河巴拉克河皆自南来入之，右西流乌兰乌苏河自北来入之，右西流 PG 1706。 摩河尔阿拉河、俄西木河、察罕河、拉尔河、特木尔乌苏河、扎库尔河和三水皆来汇，图兰河出塔尔嘎克山西南路，南流和厄克河入于大克木河，察罕米哈河发源厄尔嘎汉山北路，北流进敖兰乌纳湖山西，西北流入阿努河，阿木哈河亦发源厄尔嘎汉山西北路，北流进乌梁海石左岭之东，折而东北流入阿努河，特里伯出唐努山北路，西北流为伯，右西北流入于华克木河，俄赫河及厄赫河上源为库苏古尔伯，在唐努山乌梁海东南境，伊克杭哈河、纳林杭哈河、哈拉希尔河、纳林河罗河聚出木逊山南路，南流诸烟复自伯东南流出，约俄赫河南北河数水，库克陀罗盖河、达尔庆图河、厄伊拉嘎河、阿勒魂伯勒尔河聚出卡伦外，东南流来汇，右东进札萨克图汗布塞因诺言布境，右东南入土谢图汗布界，北纳努拉河布科沃河，东南会色伦格河，
有德勒格尔河，出唐努山东南，东流于卡伦，东南流西纳伊克河、罗河、托尔河、里克河，出德勒格尔河源东，接东南流入扎萨克图汉部界。哈屯河自科布多北流入界，阿尔泰河亦自科布多西北流来会，又西北入俄界。苏特伯在厄尔噶汉山南，以上利伊犁将军节制。 PG 1707卷第79至第54地理26青海。青海与共西戎之域，冒延2000余里，至京师5070里，东及北界甘肃，西界西藏，南界四川，三代属西羌，汉为张掖、武威、京城、陇西四郡之西塞外，蜀郡之北角外，蜀仙陵、稍当等诸羌地。王莽时至西海郡，立后汉、魏、晋皆诸羌所居。东晋后又为吐谷浑所据，随平吐谷浑至西海、河源等郡。隋末吐谷浑复据之。唐龙朔三年，吐蕃灭吐谷浑，晋有其地，宋亦为吐蕃地。原为贵德州及吐蕃朵干司等处，属吐蕃等处宣慰司，名为西蕃地。正德四年，始为蒙古部酋所据。清初有元太祖帝哈布图哈萨尔之意，号固石汗，自西北亲有其的遣使通贡，自分部众为左右二境。左境东自西宁边外洞科尔庙，西至嘉峪关边外陶赖河，南自西宁边外博罗冲克克河北岸，北至凉州边外西喇塔拉。右境东自洞科尔庙，西至噶斯池，南自松潘边外张腊岭，北至博罗冲克克河南岸。康熙37年，西众内附。雍正元年，台吉札十八图尔子罗卜藏丹经又众犯边，大军讨平之，月岁而定。三年一贡，分三班，九年一州，置户是于西宁日月山，开拓新边，增设安西镇于布隆吉尔辟的千余里。三年，编其部落为四，其二十九，后又增至土司四十。PG 1708，设西宁办事大臣以统辖之，广千余里，茂千余里，面积240万方里，人15万口。北极高31度45分至38度30分，京师偏西14度30分至17度。东阿穆尼莫伦山，东南阿穆尼塞尔泰山，西南阿穆尼纳林通布山，西北阿穆尼巴延尊崔山，阿穆尼洞书山，阿穆尼天庆察罕山，其丰盛峻无雪而白，故名阿穆尼兀善通布山。西阿穆尼巴尔布安山，其峰高险，色黑，故名。西北200余里，有阿穆尼厄窟山。东北晋甘梁二州之边，有阿穆尼冈嘎尔山，又名龙寿山。凉州边外有阿穆尼巴延哈拉山，又名大荒山，又阿穆尼寇肯谷
二半山在黄河东岸哈尔及山东，山有二峰独高，积雪不消。其一为阿穆尼麻产母孙山及大雪山也，番禺称族为阿穆尼。西海十三山番俗皆分祭之，而以大雪山为最。繁环绕青海之滨者，亦有十三山，土人皆名乌尔图，谓之十三角云。又南旷野中有汉陀罗海山，西索克图山，西南索克图山的多瘴气。西南乌克陀罗海山高峰壁立，黄河西岸青海西南有固尔班伊玛图山，三山相接，皆名伊玛图，绕独罗池。有苏罗巴延喀喇山，在伊玛图山东北，石崖色黑，多冷瘴，故名。南黄河北岸有巴尔陀罗海冈，近青海南岸有巴汉哈图岭，巴汉哈图岭东伊克哈图岭，其西南查查岭，查查岭东那布楚尔岭，南少西苏罗岭及苏罗巴延喀喇山之东之黄河西岸苏罗岭东登诺尔台岭，托孙池东南推伯呼图岭，有海努克岭，东北布呼图岭，西乌苏图搜集岭，青海西南英德尔碧柳图岭相近有好来岭，青海西南二百余里乌兰布拉克岭，西宁边外那拉萨拉岭，其西其布琴尔岭相近有哈拉岭及拉喇山也，陶州卫边外有达尔济岭及托里岭也。陶河发源西青山之脊，岭最高大，其上平坦，草木茂盛。东南有河尔河，源出那拉萨拉岭，西北流入青海，北少东哈尔。 PG 1709。 济河源出青海北岸哈尔济山，东南流入青海，北伊克乌兰河硕河源出巴颜山，南流入青海，其西巴汉乌兰河硕河，南流入青海。东南巴颜池州四十余里，西南多罗池州一百五十余里。陶赖河亦作陶来，陶赖陶来在宿州南下，流河张掖河及古呼残水也。汉书地理志录浮现呼残水出南羌中，东北至会水入羌谷。环禹记呼残水一名潜水，俗谓之陆浮河，西南自吐玉魂界流入，一统至岸经讨来。河发源州西南五百余里番界中，有三派，最西曰讨来河，其西又有灰土巴尔呼河，北流与讨来河合，又东北百余里南有巴哈俄济那二河分流而合，右北与讨来河汇为一，右东北流入边绕州南至州东北，河西来之水右东北出边过京塔寺稍折而北，右转东与张掖河合，右北入居沿海布隆吉尔河，在今安西州北及南极端水也，一统至岸于图吉新至今有苏赖河，一名布隆吉尔河，发源近逆位南山约昌马河，北流转而西近旧柳沟卫北
会时到沟水为苏濑河。又西晋安西为北，又西晋歃州为西北，党河自南来注之。又西北流诸为河拉池，其流长七百余里，池方数十里，及谷南极端水也。今三位屯田，俱借此水灌溉。塞尔腾海在旧沙洲位西南，水出雪山之阴，西北流诸为泽，为青海要道。西尔嘎拉金河及党河在沙洲位西，谷低治水也。汉书地理治龙乐县有低治水，出南羌中，东北入泽，盖明田一统治。按于图，今有党河在西，会南来一水，又折北流，绕沙洲旧城之东，新城之西，入苏濑河，盖田甚广，当即谷低治水。木鲁乌苏河又作湖湖乌苏河，在黄河西大雪山北，原出索诺木达石岭，北流四十余里，折东北河南来之密喇河，北来之萨尔哈卜奇海、阿尔昂诸水，东流入黄河嘎斯池，在黄河上流厄林海东北，故而班蒙滚陀罗海山东南有三池，一名厄伯。 PG 1710图嘎斯池周25里，一名多木达嘎斯池周15里，一名查罕嘎斯池周十余里，据在黄河厄伯池之东，翻名固尔班嘎斯池。青海和硕特部21旗，元太祖帝哈布图哈萨尔七传至阿克萨嘎勒泰，生子尔长阿鲁克特鲁尔，今内扎萨克科尔庆杜尔伯特郭尔罗斯扎赖特阿鲁科尔庆四子部落，茂名安乌拉特巴布之祖也。四乌鲁克特穆尔时传至哈尼诺言红果尔，生六子，其第四子图鲁拜虎号固石汉，后裔繁衍，游牧青海者19骑。又有游牧西套之阿拉善骑，游牧察哈尔之和硕特骑。故时汉长兄哈纳克图谢图，其意为青海和硕特部所属之西右翼中旗。故时汉祭帝色楼哈坦巴图尔，其意为青海和硕特部所属之西右翼后旗。此二旗和故时汉意为21旗。故时汉第三兄昆都伦乌巴什，其意为游牧朱勒都斯之中路和硕特其游牧科布多之新和硕特其青海和硕特部在西宁边外北极高34度33分，京师偏西15度14分，西前其故时汉之子。康熙42年封多罗郡王，雍正3年授札萨克，世袭左领八墓地在布喀河南岸，东至乌图起尔沙陀罗海，南至西拉库图尔果库图尔，西至察罕乌苏呼鲁宫那，北至布喀河滨那令布伦班禅商上堪布喇嘛牧场，在其近俄勒池水南前头。其故时汉之孙。康熙40年封多罗贝勒，56年晋封郡王，雍正3年授札萨克，世袭左领11
目的南当黄河之区，有小哈柳图河入于黄河，东至拉布伦西拉的布沙，南至河托果尔西里克，西至巴尔厄伯巴颜乌拉，北至额尔德尼布乌鲁勒波达巴。黄河众源在显于巴颜喀喇山之东麓二泉流数里河，而东南流约阿尔坦河。阿尔坦蒙古言今也，水色为黄。四之东北流300余里至厄屯塔拉，为古新秀海，原始所谓火敦脑儿也，直西宁边外西南1100余里。新秀海于群山环 PG 1711。绕中有地平旷，可300里，有泉1000，随地涌出，大小错列，望若列星。阿尔坦河自西南来，皆汇入焉。东北流百余里，有东南驻扎临海，海州300余里，东西长，南北狭，河更其中而流。番禺为白为闸，长为林，以其水色白也。又东南驻鄂陵海，海在闸陵东50余里，周翼300余里，形如刨瓜。西南广，东北狭。番禺为清为鄂，沿水色清也，即原始所谓会二句则名阿拉瑙尔者也。由海东北流出，折东南，南抵巴颜魂岭下，复镇南流150里，水色始变绿而黄。又东南流区700余里，绕大雪山南，古基石山也，番名阿穆尼麻禅母训阿林。阿穆尼为祖，麻禅为显恶，母训为冰，由言大冰山也。山自巴颜喀喇东来，当黄河北岸，绵亘300余里，上有九峰，甚高，冬夏积雪，在西宁边外西南530余里。原始谓之一耳麻布莫拉。黄河依山南路东流，折而东北有三昆兜轮河，前后自东南来注之。三昆兜轮者，亦曰德特昆兜轮，出赖楚山，西北流300余里入黄河，即原始那林哈喇河。自白狗岭北流者，亦曰兜尔达兜昆兜轮，出那克多木金山，西北流区300数十里入黄河，当河流自南转东北处，即原始起立马出河，自威茂州西北名山之北北流者，亦曰多拉昆兜轮。原出刚柱山，西北流600数十里入黄河，震荡大河于乌兰莽奈山路折而西北流之处，即原始蓬山西北700里，过扎塞塔施的与河河者。黄河既纳此三水，是甚甚至乌兰莽奈山下，始折而西北流200里，小哈柳图河自东北来入之。小哈柳图原出东北鲁察布拉山，二原西南流百里河，右西入河，当由木西土尔扈特南前其东前左一头其固石汉之孙。康熙43年封多罗贝勒，雍正元年晋郡王，三年受札萨克，世袭左令九，墓地在大通河南岸，东至阿穆达赖台，南至固尔班塔拉之北沙克图，西至其擦擦呢不楚勒，
北至巴颜布拉克，大通河源出清。 PG 1712。 海西北阿穆尼尼库山南诺尔，东南流约乌兰穆伦河，右东哈尔浑河自北来注之，右东北区区流南受一水，右东北满楚喀河自西北来注之，东晋甘州边外翻大山，东南流800里，北受小水六，南受小水五，至西大通宝南，右东南汇黄水，右东南入黄河，即古号尾水也。河北为西右翼前其游牧地，西后其故时汉之邑。康熙55年封多罗贝勒，雍正3年授札萨克，世袭左令九，牧地跨柴集合，其水北筑盐池，东至西喇沿海，子察罕托罗海，南至河约尔巴尔克，西至布隆吉尔河源，北至果库图尔、西拉库图尔。盐池在青海西南，周100余里，产青盐。蒙古明达布絮闹尔，其水自西喇库特尔山之莫河尔河与布拉克的支察罕乌苏河西来汇为此池，又自池东南流出汇西来之巴尔虎河，又70余里柴集河自东南来入之，名曰盐河，赴东南流沦于公鹅池。凡青海蒙古与西宁一郡军民并各种藩回食盐，皆取给于此。北又益其故时汉之孙。康熙14年封辅国公，雍正元年进贝勒，后降固山贝子。3年授札萨克，世袭左领六，牧地在青海北岸，东至沙拉哈吉尔，南至库库诺尔奇经，西至吹吉乌利图阿拉尔，北至乌兰河朔，有伊克乌兰河朔、巴哈乌兰河朔二河，在其境西，西北自库德里山南流100余里，入库库诺尔。北左翼其故时汉之孙。康熙14年封辅国公，雍正元年进固山贝子。3年授札萨克，世袭左领三，牧地在布隆吉尔河南岸，东至哈喇诺尔，南至科尔鲁克，西至窝果图尔，北至伊克柴达木，乌兰乌苏河出东南沙气中，西北行500余里，入达布逊诺尔，南左翼后其故时汉之邑。康熙50年封辅国公，雍正3年授札萨克，世袭左领一，牧地在大通河南岸，青海镇北，东至吉嘎素台厄兰布拉克，南至河洛海，西至布兜克图乌兰河朔，北至青海，北前其故时汉之邑。康熙50年封辅国公，雍正3年授札萨克，世袭左。PG 1713。领二，牧地在青海西岸，东至科伊特陀罗海，南至柴吉西巴利台，西至车吉，北至哈达图，南右翼后其故时汉之邑。康熙50年封辅国公，雍正3年授札萨克，世袭左领四，
墓地在青海东岸，东至赫尔，南至哈沙图，西至哈拉素布鲁汉，北至库诺尔。昆都伦河自察罕厄伯图山两源河而南入西宁河。有事宗圣至碑在其界。西又一中其故时汉伯兄之意。雍正三年领宫中札萨克受一等台籍世袭。左领一墓地跨柴达木河。东至诺木罕河，南至诺木罕木鲁，西至饕赖，北至西勒岩。书哈河自其西无名海子流出，西北入鱼沙。柴达木河出河源北托逊闹尔，西流至西拉朱尔格塔拉，阿拉克闹尔水东来入之河。而西北流格德尔古河、乌兰乌苏河、布隆吉尔河聚自其东注之，又西入鱼沙。西又一前其故时汉之意。雍正三年受札萨克一等台籍世袭。左领二墓地在大通河北岸，东至察罕阿尔及永安，南至约呼赖口，西至柴达木察罕巴彦托罗海，北至西利永安。南又一中其故时汉之意。康熙五十九年封辅国公。雍正三年受札萨克。乾隆四十年降一等台籍世袭。左领五墓地当鲁察布拉山之西，东至库克乌松，南至奇克特尼诺尔，西至森克图木齐，北至库克乌松西山。鲁察布拉山就作罗刹普拉，即与共之西青山也，一名西强山，一名将台山，在桃州西南330余里。史记下本纪到九山所引九山古分三条，马荣以西青为中条，郑康成分四列，迁为英列，西青次英列。汉书地理志陇西郡临洮与共西青山在县西北史土玉浑传阿柴深西强山观洮江源水经注山东及洮水源将台西青之一名也。扩地至西青山经将台山，在洮州灵潭县西南366里。元和至将台山在灵潭县西南300里。一统至西青山，翻名罗刹普喇山，晋黄河自东折而西北之东岸，年更千余里。凡黄河以南诸山无大。PG 1714。于此者，洮河发源于此。南左翼中其故时汉之意。康熙五十年封辅国公，晋贝子、贝勒，后降袭札萨克一等台籍，世袭。左领四墓地西滨黄河，有恰克图河，东南来流入之。东至巴哈图尔根，南至阿尔坦果尔，西至伊克图尔根，北至巴哈图尔根。恰克图河在洮州西600余里黄河东岸，源出伊克图尔根山，东北流折而北会巴哈图尔根山之水，折而西北流百余里，有伊西克山之水自东北来会，又西北入黄河。又有硕尔浑河，就作硕尔郭尔，在恰克图河之北，
原出古尔班图尔哈山，汇三小水，西北流入黄河，北作莫其故石汉之邑。雍正三年授札萨克一台籍，世袭左领寺。墓地东至柴吉庆，南至沿海，西至哈唐和硕，北至和特克，北又莫其故石汉之邑。雍正三年授札萨克一等台籍，世袭左领二。墓地在布喀和元沙尔诺尔之西，东至色尔科克达巴，南至察罕陀罗海，西至萨尔鲁克，北至库尔鲁克。布喀和在青海西，原出青海西北阿穆尼厄窟山，南明喀喇西纳河，南流与婴儿池水汇，池周150余里，其水东南流，汇于喀喇西纳河，复东南流至天庆察罕峰北，与沙尔诺尔水汇，即所称善池也。诺尔州60余里，其水东流至天庆察罕峰前，亦入喀喇西纳河，又东流受北来之罗子河、西尔哈河，又东受北来之季拉马尔台河，乃名布喀河。又东流注青海，其河受六大水，岸阔流深，下月人不可渡。青海左右诸水，无有大于此者。东上其故石汉之孙。雍正三年授札萨克一等台籍，世袭左领一。墓地在青海东北岸，东至阿拉赖达巴木鲁，南至柴吉，西至青海，北至乌尔肯西巴利台，南左亦赐其故石汉之邑。雍正三年授协理台吉，九年进札萨克一等台吉，世袭与前左一头其共左领九。墓地有延池，东至沙拉图，南至海达克，西至努克孙山厄席奇，北至乌兰莫尔河。延池在青海西南周100余里，产青盐。柴基河自东南来注之。PG 1715。南左翼莫其故石汉之邑。康熙36年封贝勒，后消爵。雍正三年授札萨克一等台籍，世袭左领二。墓地当伯罗冲克克河，原东至囊吉利图巴尔布哈，南至图路根河，西至恰克图北山木鲁，北至恰克图河。伯罗冲克克河就作波洛冲科克，即古黄水，一名洛兜水者也。在西宁府西北边外，当青海之东，原出噶尔藏岭，原人所谓祁连山，名至之热水山也。有三泉，一曰伊克乌拉古尔台，一名土尔根乌拉古尔台，一名察哈乌拉古尔台，南流汇为一水，名伯罗冲克克河。其东有布虎图岭二泉，一南来河约昆兜伦河，东南流与巴哈图河河流入伯罗冲克克河。又东南流至洞科尔庙南，有土尔根察罕河自西南来汇，水势始盛，转东流入西宁边镇海营，是为西宁河，即黄水也。又东流300余里，南至庄浪卫将唐堡入大通河。汉书的
里至京城郡临羌，西北至塞外，有西王母石室、仙海、盐池，北则黄水所出，东至允吾入河，水经注黄水出塞外，东进西王母石室，东南流进龙夷城，故西陵之地也。又东南进卑河羌海北，有盐池，是谓之青海。东流进黄忠城北，故小月是之地也。又东又控泗水，岛原泗溪，东北流注于黄。又东进赤城北而东入进戎峡口，又河羌水。又东进临羌县故城北。又东卢溪水注之。又东进临羌新县故城南。又东又河溜溪浮溜十渡离四川，左会临羌溪水。又东龙居川水注之。又东长应川水注之。又东牛心川水注之。又进西平城北。又东进土楼南，又则五泉注之。又东又河葱谷水。又东进东亭北，东出栖霞，东流又则七谷长溪注之，左则甘宜川水入焉。又东安宜川水注之。又东进安宜县故城。又东左河宜春水。又东乐且溪水注之。又东左则城流谷水南入，又会达浮东西二溪水，东流奇顿矶谷二水北流注之。又东土那姑长门两川南流入之。又东进乐都城南，东流又河来谷。 PG 1716起经二水，左会杨飞流溪细谷三水，东进破羌县故城南。六谷水自南，破羌川自北，左右亦注之。又东进小径新城北。又东与河门合合，即号尾河也。又东进允吾县北，为镇泊京与建水河。又东进允街县故城南。又东进之阳县，逆水注之。后汉书注黄水一名洛兜水，西自吐玉浑介入，在今黄水县。元和至黄水一名黄河，亦谓之洛兜水，出青海东北乱山中，东南流至兰州西南入黄河。唐书吐帆船黄水至蒙古抵龙泉，与黄河合。元始河源附录黄水源自祁连山下，镇东流一千余里，注号尾河，与黄河合。侧说西川河源出西塞外海一部落，东流由石峡入境，至渭西北受北川河。又东河南川河而今城北，名西宁河。又至渭东北受沙塘川水。又东南经碾白堡，名黄河。又东南接庄浪所界，河西大通河。又东河庄浪河。又东南至兰州西南入黄河。北川河翻名阿尔坦河，原出西宁边外，北至阿尔坦山，南流会二小水入北川河。又南流入西宁北川边内。又东南流至西宁城南入黄河。南川河翻名西喇苦特河，原出西宁边外西南西喇苦特山，东北流至西宁城西北入黄河。又喀喇河在西宁边外西北黄河之东，原出察罕鄂波图岭河二小水，
东南流入西宁边，内又流五十余里入黄河，南又亦没其故石汉之意。康熙三十六年封辅国公，进固山被子。雍正元年削爵，三年受札萨刻意等台籍，世袭左领一。墓地在黄河北岸，有西尼诺尔，东至乌兰布拉克，南至黄河舒尔古勒渡口，西至西拉朱尔格西山木鲁，北至巴颜布拉克。西尼诺尔在其东界，其南岸与乌兰河北入黄河之处相直，黄河自此北折，东进贵德北入西宁府界，西又亦后其故石汉之意。雍正三年受札萨刻意等台籍，世袭左领一。墓地跨柴达木河，东至西袭，南至诺门罕木鲁，西至乌拉斯台，北至柴达木，西左翼后其故石汉地之意。雍正 PG 1717三年受札萨刻意等台籍，世袭左领一。墓地跨柴达木河，东至巴彦陀罗海，南至桑陀罗海，西至乌尔图，北至马尼图沙那图，青海绰罗斯布二旗，本准噶尔族。乾隆十九年，准噶尔平其族遂为父穆塞因诺言部者曰俄鲁特，父穆青海者曰绰罗斯。辖其二，南右一头旗，北中旗，北极高36度18分，京师偏西15度42分，南右一头旗准噶尔族。康熙42年封多罗贝勒，雍正元年进郡王，三年受札萨克，乾隆30年降贝勒，世袭左领四。墓地当青海东南岸，东至博尔巴齐他尔、察罕厄博、哈拉乌素，南至固尔班他拉贡诺尔，西至窝尔登诺尔、伊克察罕哈达，北至青海、察罕陀罗海，南有巴颜闹尔，东北有蒙古图布拉克，会东来二水，又东北有乌兰布拉克尔，水河流而西，会南来之巴颜闹尔水，为河尔必拉，北入青海，北中其准噶尔族。康熙55年受公平及一等台籍兼札萨克，雍正三年进辅国公，乾隆15年进固山被子，世袭左领二有半。墓地在青海西北岸，东至济尔马尔台，南至布喀言，西至西尔哈洛萨，北至济尔马尔台，西尔哈河，西北出怀满阿林，东南流又有罗瑟河，西北出库的里阿林，西南流来河，南入布喀河，右西北济尔马尔台河，区区南入布喀河，其南岸及和硕特北前旗也。青海辉特布南一旗，姓伊克明安，有着里克图和硕旗者，其子号清诺言，游牧青海。雍正元年来降，三年受札萨克一等台籍。九年进辅国公，世袭左领一。墓地当巴彦诺尔之南，东至巴彦诺尔东山木鲁，
南至窝兰布拉克、森里厄伯、哈利嘎图，西至博尔楚尔、哈利嘎图河，北至纳兰萨兰。北极高36度18分，经师偏西15度42分。巴彦诺尔在青海东南周40余里，水西北流出，区区300数十里，入河尔毕拉。 PG 1718。青海土尔扈特布四旗原城翁罕，数船至伯蒂苏克，自称青海土尔扈特台吉。顺治八年始通贡，雍正三年编辖其四。北极高35度15分，经师偏西17度15分，南中其翁罕之意。雍正三年受札萨克一等台吉，世袭左领寺，目的当登努尔特达巴罕之阳，东至果库图尔，南至果库图尔山木库尔，西至库克乌松，北至滚阿尔台，西其翁罕之意。雍正三年受札萨克一等台吉，世袭左领寺，目的在阿屯其老图，有阿勒瑙尔伯，东至滚阿尔台，南至黄河，西至哈尔古尔西利，北至库克乌苏唐素人，南前其翁罕之意。雍正元年受札萨克一等台吉，世袭左领一，目的当大哈柳图河之南，小哈柳图河之北东，至古鲁半博尔奇沙拉图，南至黄河，西至宗科尔，北至恰克图。大哈柳图河，蒙古约伊克哈柳图，在陶州西600余里黄河北岸，原出纳莫哈山乌兰俄尔吉岭当布库吉尔地三原，东流100余里，折而西南，河流右西北流入黄河，小哈柳图河原出鲁查布拉山二原，西南流100里河，右西入河，当其境东。查汉诺门罕喇嘛游牧在其境东北南，后其翁罕之意。雍正三年受札萨克一等台吉，世袭左领三，目的当硕罗巴延哈拉山之阳约厄伯图，东至莫古利园，南至滚阿尔台，西至库克乌松穆鲁，北至登纳吉尔尼萨尔哈布齐海河，自西来区区而南有哈尔浑舍里小河，就以为阿尔坦河，自北来会河而南入黄河，呼呼乌苏河，在阿尔坦河之西北，原出苏罗达巴罕，南入黄河。青海喀尔喀布一旗，南又一旗，元太祖之意。喜慕青海，立和硕特族。雍正元年来归，编其一。乾隆三年受宫中札萨克一等台吉，左领一，目的在青海南岸，东至察罕哈达，南至南山木鲁，西至乌兰布拉克，北至青海。北极高36度35分，经师偏西16度32分，自东而西有阿穆尼塞尔沁。 PG 1719。阿林伊克哈图达巴罕、巴哈哈图达巴罕、巴哈查罕哈达、伊克查罕哈达诸山
东有何尔河，西扎哈苏泰河，中无名河。六，据北流入青海。达赖商上堪布喇嘛牧场在柴基河南。以上各部共二十九旗及察罕诺门为一盟，不设盟长，归西宁办事大臣统辖。土司青海所属凡四十，欲数四司。一司、二司在木鲁乌苏河东，三司、四司在河西。阿拉克硕二司、白利、阿萨克、阿勇在河南。尼牙木措、固察、拉布在河北。扎武三司在河东。龙部、吹冷多尔多在布垒、布楚两河间。上格尔吉在布楚河西。中格尔吉、下格尔吉、哈尔寿、龙霸二司、龙东绰火。二、觉巴拉、苏尔莽、叶尔吉、列旺、安图、辛巴、拉尔吉。聚在河北。桑瑟尔、巴颜囊谦在河南，洞巴在河西，苏鲁克在索克河南，琛多在马楚河西，蒙古尔金、永和普在黄河西，二阿里克在齐普河东，西北竟有阿克达木山、巴萨通拉木山，皆长数百里。即西北二十里，有西经乌兰托罗海山、托克托乃、乌兰木伦河出其西南，维勒科尔乌兰达布逊山、喀其乌兰木伦河，东流八百余里，会乌苏河，以下通称木鲁乌苏河，有阿克达木河，出阿克达木山。区区流七八百里，北注之者北流，会托克托乃乌兰木伦河，右转东受南来之布灰伯河，右东受南来大水二入玉树斯界，折西南有纳木齐图乌兰木伦河，出汉海地东流千余里，折南注之。右南折东进拉玛查喀山，北受齐齐尔纳河，右东南为布垒河，入四川亚洲所属土司界，是为金沙江上源。阿克河出巴萨通拉木山，南流折东入喀喇乌苏河，河自前藏东流入境，行三百余里，折南流有索克河出，阿克达木山西区区东流八百里而南注之，仍南入前藏界。不，楚河上源约格尔吉河，出上格尔斯境，东南流进各斯南至洞巴斯西，折南入前藏界，是为澜沧江上源。马楚河出固察斯。PG 1720东东南流入亚洲土司界，是为亚龙江上源。黄河发源巴颜喀喇山东路，名阿尔坦河，东北流会为大泽，名厄端诺尔，即星秀海也。右东贯察林海，南入厄林海，会西来乌兰河，至永和普斯东，又折东入俄鲁特界。齐普河上源有二，约图申图河，约的尔多河，北流而河，环阿里克境，西北入黄河。以上纳附于西宁办事大臣。PG 1721卷第八十至第五十五，地理二十七。西藏，西藏与共三维之地，
在四川、云南角外，至京师万有寺千余里，周为西戎，汉为西羌，唐为吐蕃，其君常号赞普，至宋朝共不绝。元宪宗始于河州，至吐蕃宣慰司都元帅府，四川角外至刁门、于通、李雅、长河、西宁等处宣抚司。世祖时，府至乌斯藏，郡县其地，名为乌斯藏，赐封号，设指挥、宣慰等司，以示机迷。宣德、成化间，又累加封号。其弟有僧号达赖喇嘛，居拉萨之布达拉庙，号为前藏，有班禅喇嘛，居日喀则城之札什伦布庙，号为后藏。太宗崇德七年，有达赖喇嘛及班禅众议来贡，未几，为蒙古故石汗所据，四传至曾孙拉藏汗，而准噶尔并之。康熙五十九年，官兵西讨，兼伪藏王，以西藏的次达赖喇嘛、使蒙古旧臣婆罗奈等五人分手。乾隆四年，敕封婆罗奈为郡王，领藏事，至其子袭封，以罪诛，遂除西藏王爵，所有辅国公三一等台吉一嘎布伦四代本五叠八三堪布一，设驻藏办事，帮办大臣，分驻前后藏以辖之，其俗称国曰图伯特，又曰唐古推。晋英藏民不尊光绪十六年与英所定条约，汝其边务大臣，至英兵入拉萨，要挟西藏立约十条，主权尽失。光绪三十一年，特派员至印度与英协商，其新改条约 PG 1722。一、西藏路况电线由中英两国妥议办理，他国不得干预。二、西藏用人权盖归英元与驻藏大臣会议办理。三、西藏有乱，中政府需与英协商后派兵弹压。四、西藏增设商部，由中英两国会同办理。五、西藏土地非得中英两国承办，不得租借转卖。据条约观之，西藏盖为两属之国矣。境内分四部，曰卫、曰康、曰藏、曰阿里。东界四川，东南界云南，西界西域回部大沙海，北界青海及回部，广六千余里，茂五千余里。北极高三十度三十五分，经师偏西二十四度十五分。为亦曰前藏，即古之为，亦称中藏，即乌斯藏也。乾隆十五年，设大臣镇守，其臣曰布达拉臣，有座床，为达赖喇嘛所住，协理藏事。东界喀木，西界后藏，南界不丹，北界青海及新疆，辖城二十八，喇萨城及布达拉，在打箭炉西北三千四百八十里，札什城在喇萨南七里，德庆城在喇萨东南三十八里，奈布东城在喇萨东南二百二十里，桑里城在喇萨东南二百五十一里，垂加普郎城在喇萨东南二百六十里，野尔古城在喇萨东南三百一十里，
达克扎城在喇萨东南337里，泽库城在喇萨东南340里，满搓那城在喇萨东南440里，拉巴随城在喇萨东南440里，扎木达城在喇萨东南540里，达喇玛宗城在喇萨东南560里，古鲁纳木吉牙城在喇萨东南620里，硕嘎城在喇萨东南640里，朱木宗城在喇萨东南750里，东顺城在喇萨东南770里，泽布拉冈城在喇萨东南870里，那城在喇萨东南960里，吉尼城在喇萨东南980里，日嘎牛城在喇萨西南30里，楚书尔城在喇萨西南115里，日喀尔城在喇萨西南120里，公喀尔城在喇萨西南140里，为魏的最大之城。月吉牙来杂城在喇萨西南330里，多宗城在喇萨西南420里，森格 PG1723 宗城在喇萨西南430里，董郭尔城在喇萨西25里，第巴达克扎城在喇萨东北92里，伦珠布宗城在喇萨东北120里，莫鲁公嘎城在喇萨东北150里，彭多城在喇萨东北170里，设大训为护防，藏的梵大训寺移在前藏城，移在后藏。右台战二，自打箭炉至此有战五，于通及打箭炉、礼堂、八堂均属四川有潜藏者耳，约查木多，约拉里城西南巴泽山西昭拉比洞山，右布达拉山高百余丈，右西东嘎尔山高约400余丈，为西藏要隘，南牛魔山高200余丈，东北狼鹿山萨木多岭，北布克沙克河原出嘎尔站，古察岭南流西河沙克河，右东南流西受库兰河，北受布克河，右东南入喀喇乌苏雅鲁藏布江及大金沙江，古之拔布川也，原出藏西界卓舒特部西北达木楚克哈巴布山，三原据东北流而河，折东流枯木冈前山水自西南来回，右东北江加苏木拉河自西北沙苦牙拉麻拉山东南流来回，右东阿拉楚河北自沙拉木冈前山水汇而南流，右东稍北拉乌克藏布壁拉自东北桑里池西南流，河树水来汇，右东南郭永河自东南昂泽岭东北流，河树水来汇，右东萨楚藏布河自东北河珠水来汇，右东汶出河是尔的河，满楚藏布河萨克藏布河，河珠水来汇，右东南加木租池水北自张阿布林城河东一水南流来注之，右东南受西南来一水，右正北流折向西北受西北龙左池水，右东北
蒙嘎拉河南自那拉古董茶山来注之。又东北，中里山水自东南来注之。又东北，今张拉则城北。又东北，鄂夷楚藏布河自西北札木楚克池河诸水东南流来注之。又北流，借推楚河札克北彭楚河自北来注之。又东南，会撒浦楚河。又东进浦东庙前乌与克河自拉公山来注之。又东过萨喇朱嘎铁索桥进临奔城北龙前河自南河二水来注之。又东北涅木河自西北来注之。折东南流进拜的城北岸山北。PG 1724受西北来一小水，东北过铁索桥，进楚舒尔城南，东南至日喀尔公喀尔城北，嘎尔昭木伦江自东北河诸水，西南流进卫的喇萨来会，以及古吐蕃之臧河也。雅鲁藏布江既会嘎尔昭木伦江。东南流至打格布依那城北共800里，年主河自北河诸水来会。又东经插姆哈庙北受东北萨姆隆拉岭水南流入罗喀布。战国木楚河和奈楚河南流入哲孟雄腾格里池，在晋西北藏的日喀则城东北隔山及路江源之布喀诸池，其北隔山及大流沙野，池广600余里，周1000余里，东西甚长，南北稍狭。蒙古呼天为腾格里，沿水色同天青，其东有三水流入，皆名察哈苏泰河，西有二水流入，北约罗萨河，南约达尔古藏布河。河西来数池水，东流入此池。次约雅姆鲁克于木醋池，中有三山，水呈无色。约马品木达赖池、狼嘎池及狼楚河也。次约布喀池、鹿江源也。东嘎尔山上有关康，亦曰喀木，要寨曰察木多，在前藏东1250里。东界四川，南界落于晋及英属阿萨密，西界卫的，北界青海。喀木今曰昌都，亦称前藏，本属呼图克图。康熙58年时纳款设台站，至梁元一有土城，西南有罗龙宗、舒班多、达龙宗，西北有类武齐等部落，其南有乍压。康熙58年招抚，右南有江卡，雍正元年招抚，设有官寨。东达盖喇山，冲的喇山，南安静大山、雨川、滇分界。西加松古木山，东南踱布喇山、顶个喇山，西南于别喇山、里角大山、冬春积雪。右八贡山、蒙宝山、擦瓦山、云山、雪山、白夺山、纳夺山、黄云山、隐山、喇贡山。东有列木喇岭，罗龙宗东有德贡喇山，山势陡峻。西德嘎喇山，舒班多东有张喇山，西南无底喇山、巴喇山，西硕马喇山及塞瓦河山。达龙宗西有毕达喇山、沙贡喇山、鲁贡喇山，两山相连。
内五旗西南有瓦河大山，山大而峻，冬春积雪。又有擦嘎喇山、叶达喇山，茶木多左右。PG 1725。昂楚河，原出中坝，因通云南，亦名云河。又有杂楚河，原出九如，因通四川，亦名川河。二水河流入云南，澜沧江二源，一源发于匝作里冈城西北格尔及匝嘎那山，名匝楚河。一源发于匝作里冈城西北巴喇克拉丹苏克山，名鄂木楚河，据东南流至匝作里冈城东北茶木多庙前。二水河流名拉楚河，南流至包敦入炸鸭，又南流至茶瓦寺、甲仓河东北来回。又东南左受色尔公河，折南流至角站，受左贡河。又东南流进茶里大雪山入云南，始名澜沧江。陆江在澜沧西，发源于渭的支部。喀大泽渊城有黑，又多伏流，蒙古呼黑为喀喇，水为乌苏，故名喀喇乌苏。近拉萨北有池名布喀，妥环形，广六十里，茂150里，从此池西北流出，入额尔及根池，转东北入伊达池，又折东南流入喀喇池。三池聚纵广560里，中有三山四池环抱。复从喀喇池东南出，那布伦河有东受北来二小水，折南转东至喀喇乌苏，为西宁进藏大道。皮船为渡转东北流，进蒙古39族的至伊库山、沙克河西北来回。又东北流进苏图克土斯、索克河自北来回，折南流左右各受一小水，转西南会渭楚河，折而东受雄楚河。又东那沙龙西河转东南流，内乌齐河自北来会。又东南进壁傍山至嘉峪桥，为滇属入藏之大道。又东南流江阳为巴克硕游牧，江阴为波密野番。又东南流进桑昂区宗入江卡，江之外为怒夷，故名怒江。又东南入云南为西，折而南下进云龙州西角，又纳汉江入宝山，乃名陆江。南流进陆江安抚司，又南流少东左纳沙河，转西南至遮放土司，从此出滇境入缅甸。罗龙宗西有呕楚河，原出噶尔藏古刹海子、海河澜沧江南峡。龙喜楚河原出噶喇山，东流和呕楚河。书班多有那硕布楚河，原出中义沟，北流进书班多城西和三西，东北流入喀喇乌苏。又住妈郎错河，原出噶喇山，咒楚河，原出 PG 1726。无底山均流归呕楚河。达隆宗北有撒楚河，原出硕马喇山。东南边楚河、流河、咒楚河。有额楚河，原出沙贡喇山、流河、叶楚河。内乌齐东北有扎楚河及昂楚河下流。炸鸭有乐楚河，原出昂喇山。乐楚河原出作喇山。
又有甲仓河源出关角，西南流进草里宫，又西南至洛龙宗，河洛除河，又西南至炸压寺前，与猛楚河合，有色楚河源出上那，夺流入茶木多大河，拉里一名喇里，在前藏东590里，茶木多西660里，达隆宗西北。康熙55年，其弟有黑喇嘛，赋予准噶尔，寻讨平之，以地属前藏，设台站至梁元一乌城西南，有功布江达，江达称沃壤，一平西藏石旧府，又其南有达克，东北有西藏大臣所属39土司，亦有入甘肃西宁界者，皆喀喇乌苏番众也。拉里有拉里大山，势如龙，上下险峻，40积雪。西南有瓦子山，番人呼为卓拉大山，沿亘数百里，多积雪。江达西有鹿马岭，高约40里，为西藏要隘。拉里东有铜妥楚河，源出鲁贡喇山，流河的楚河有热水塘，40常温，番人呼为擦楚卡。江达有冈布藏布河，自谓的东那东北查拉岭水，又东南有为楚河自东北来会，又东南有牛楚河自西北来会，东流过打克拉崩桥，右东受东北二水，右南进的雅尔山西，入冈部部落，至撇皮塘他拉东喀木境内，有薄藏布河自东北来会，土人约喀克布必拉，进噶克布依书里东城西，右南进塞姆隆拉岭东，朵格拉冈里山西，出冈部境，进攻拉冈里山西，右南入罗喀布战国，下流入雅鲁藏布江，扎楚藏布江及年主毕拉江，原出沙与克冈拉山及喀尔达庙东南山野，有水东流约马木楚河，与南来巴拉岭至巴龙楚河会，又东北与北来乌山之乌斯江会，右东进鹿马岭至顺达，有水约加囊河，发源过拉松多，东南流进江达城东，折而南流河东二小水来。PG 1727会，右东南区区流至工布西嘎城南，有水东北自巴麻木池南流河东一水来会，又折而西南，有西来其布山之牛楚河，河而南流至工布珠木宗城东，底木宗城西，又东南至布拉冈城东，河于雅鲁藏布江，又桑楚河南流，有雅龙布河出书班多，南进来住之，是为薄藏布河，又南入罗喀布战国，驻雅鲁藏布江藏及后藏，亦约喀其，在前藏西南500余里的约扎什伦布及古之藏也，南界尼泊尔，东界卫的，西界阿里，北界新疆。乾隆15年，设大臣镇守，其城约扎什伦布城，有座床，为班禅额尔德尼所住，协理藏事。有训三，在本城以外二，约江孜，约定日，西进彭措岭，北进纳木岭，
备又压入藏布江，出阿里西南界山，东流有郭永和东北流注之，又受那乌克藏不和、萨布楚河、萨尔格藏不和，又进城北会多克楚河，至城西会南来之当出河，又进布克什里山南，将至此已行二千五百余里，又东入前藏界，北又大尔古藏不和，流入前藏诸维腾格里池，广六百余里，江孜在扎什伦布城南二百里，驻守备一，南有帕里边寨，东连布鲁克巴，西通哲孟雄，外接西洋部落嘎里嘎达，东有千坝，南有宗木小部落，西南有定杰，北有拉兹，皆有关寨，东南朱布拉大雪山，西南喀木巴拉山及萨木岭，定杰之西有蓬出藏布河，原有三，一西出舒尔木藏拉山，一东出西尔中马山，一东南出瓜查岭，河而东南流，受西一小水，右南约蓬壁拉，右南有一水南自绰尔蒙通纳冈里山来会，折东流，受南北水各一，右东南流，受西南卓施冈千山、阿巴拉山之水二，右东流，受南一水，右东北至罗西卡尔城南有一河，及西北拉喀拉布山二水，河东南流，进城北罗楚河自北那三水南流河烟，右东北罗藏布河自西北来注之，右东绕冈龙前山之 PG 1728，北折南流，受西来之牛藏布河，右东南受帕里藏布河，右西南牛楚河西自年尔木城河数水来会，右东南流，出藏南境，过朱拉拉伊部落，入厄讷特克国界，下流入雅鲁藏布江。讯息：有年楚河，原有二，一出朱姆拉姆山东北，一出其东顺拉岭下，泉池十数，汇为一水，北流名张鲁河，右东北至娘娘庙东，有八水从东北喀鲁岭诸山，右南札木长山涉山来，河而西南流来会，转西北流，过江孜城西，右西北过白满城西，受四水来注，右北始明年楚河，今日喀则城东南，过苏木加石桥，长七十丈，有十九洞，为藏的桥梁之关，右北流入雅鲁藏布江，原长共八百余里，西有帕里藏布河，有一水西南流，汇为嘎尔搓池，南流而西，又为查木苏池，又西南流，折向东南河东北来一水，又西南汇西北来之嘎拉岭水，又西进帕里城西，右西南受二水，土人民藏区大河，西流入蓬楚河。定日在扎什伦布城西南七百余里，驻守备一，有汛城三面巨边，南有密容峡，西南有涅拉木，西有季龙，西北有宗喀容峡之东南有喀达，喀达之西南有阳布，俱皆阔尔喀界，宗喀之南有布林，南近阔尔喀，北接拉达克汗部落，其西北有萨喀，右西北极边有阿里
以上各地具有营官。东崇乌拉山、甲措山，西南加瑞大山，西通拉山，喀达之西有霞乌拉山，宗喀之东有拱唐拉山，布林境内有冈底斯山，在阿里之达克拉城东北，直陕西西宁府西南5590余里，其山高550余丈，周140余里，四面峰峦陡绝，高出众山100余丈，积雪如悬崖，浩然洁白，顶上有泉流注至山路及伏流地下，前后环绕诸山，皆巉岩峭峻，奇峰拱烈，按其地势出西南角外，以涧而高，至此而极，山脉蜿蜒，分干向西北者为森格、喀巴布、冈里木孙诸山，绕阿里而北，入西域之和田南山及葱岭诸山。向东北者为札布列斜而冲、角乌尔冲、年前唐拉。PG 1729。萨木坦冈、扎诺莫浑乌巴什、巴颜哈喇诸山，环卫的近青海，连延而下6000余里，至陕西西宁等处边界。向西南者为勐、纳克尼尔、萨木泰冈诸山，更阿里之南，入厄讷特克国。向东南者为达木楚克喀巴布冈、噶尔沙弥、努金冈仓诸山，利藏为达喀木，至云南、四川之境。康熙56年，遣喇嘛楚儿庆、藏布兰木占巴、李藩院主事慎著等绘画西海、西藏舆图，测量地形，以此的为天下之脊，众山之脉皆由此起云。水经注：阿耨达山西南有水名瑶奴，山西南少东有水名萨罕，少东有水名恒嘉，此三水同出一山，聚入恒水。今阿里为藏中极西南的近古天竺境，此山西出琅楚、拉楚、马楚三大水皆西流，转东而南，合为冈噶江，入南海，以此即阿耨达山也。又有大母猪喀巴破山，山形似马；狼千喀巴破山，山形似象；深格喀巴破山，山形似狮；马破加喀巴破山，山形似孔雀，皆与冈底斯山相连。冈噶江即出琅千喀巴破山北麓，全出汇为池，西北流，河东北来一水，又西而东北，公深池水浮而复出。河北来三水，西南流来汇，为马品木达赖池。自西流出为琅噶池，受东北来一水，从西流出，折向西南，约琅楚河，区区200余里，有楚噶拉河自东北来注之。又西折北而东北，近古格扎什鲁木布泽城之西，则布隆城之东，折西北而西南流，近则布隆城西南，又折而西北流，拉楚河自西北来汇，三水际汇，使名曰冈噶江。又东南流，出阿里界，进马木巴作木狼部落，至厄讷特克入南海，蓬出藏布河在定日北，东南流，纳杰楚河、龙岗河入定杰，有牛楚河，出喜拉冈参山，东南流，河东北。
冈部歌山水，又东南晋冀龙城南境，受北来察母诸山一水，始曰牛楚毕拉。又东流，晋年耳母城北境，折而东南，又转而东北流，会蓬出藏布河。萨喀境内有盐池，阿里东北900余里，有达鲁克池，龙布河与那居河皆入焉。PG 1730，卷第81至第56，地理28。察哈尔，察哈尔巴旗东南距今师430里，当直隶宣化、山西大同边外。明察汉本原一小王子后，嘉靖间不惜注目察哈尔之地，因以名布。天聪六年，真灵丹汉走死，妻子孔果尔俄哲来将及其部边骑驻益州。康熙十四年，其子布林呢兄帝叛，讨诛之，迁部众注目宣化、大同边外。又以来将之喀尔喀厄鲁特编为左领立焉。乾隆26年，设都统，驻张家口。其地东界克什克腾，西界归化成土默特，南界直隶独石、张家二口及山西大同、朔平，北界苏尼特及四子部落，冒烟千里。北极高42度20分，京师偏西10分。镶黄旗察哈尔驻苏明峰，在张家口北340里，东南距京师750里。明晚全右卫边外，汉上古郡，目的当张家口之北，东界镇白旗察哈尔，西界镇黄旗察哈尔，南界镶黄旗牧场，北界苏尼特右翼，广160里，茂190里。岐山东约莫尔图山，南哈石郎山，北青阳山蒙明博罗虎叉，红阳山蒙明乌兰虎叉，东南阿哈鲁虎山、骆驼山，西南俄累山，东北白鹿山蒙明布虎图，西北伊尔哈图山，东南大红泉蒙明伊克乌兰，西南滚布拉克泉，北小红泉，镇黄旗察哈尔驻木孙推克山。 PG 1731，在张家口西北320里，东南距今师760里。汉且如献地，目的当张家口之西北，喀喇乌那根山南，东界镶黄旗察哈尔，西界镇红旗察哈尔，南界陆军部右翼牧场，北界四子部落，广110里，茂280里。岐山东约额尔吉纳克山，南乌尔虎托罗海山，北大仙碑山蒙明伊克阿勒特新安山，西南察汉和少山，东北榆树山蒙明乌里雅苏台，西七金河蒙明赫尔伯金，原出赫尔伯金山，南流入西尔池，东南赵哈河，原出平地，南流会乌尔古河，右南蒙古几河，自西来注之，右南苏尔扎河自东北来注之，右南流从大同天镇入边，
进柴沟堡，西北入淮安，为东洋河。蒙古几何源出平地，东流会照哈河，南入边城，努里河南流从之。镶红旗茶，哈尔驻布林泉，在张家口西北420里，东南距京师830里。汉雁门郡北境，墓地当山西桃林之东北带哈伯东，界镇红旗察哈尔，西界镶蓝旗察哈尔，南界丰镇，北界四子部落，广50里，茂200里。其山南曰鸭儿山，北阿尔达布色山，东南格尔白山，西南乌尔姑苏台山，北莫会图河，源出敖托海泉，西流入镶蓝旗察哈尔、会安达河，东南莽喀图河，源出镇红旗察哈尔，西北流会阿拉奇河，入代哈池及眼鄂下水海。镇红旗察哈尔驻古尔板托罗海山，在张家口西北370里，东南距京师800里。汉雁门郡北境，墓地当山西桃林之东北，丰镇之北，齐尔伯东界镇黄旗察哈尔，西界镶红旗察哈尔，南界陆军部右翼牧场，北界四子部落，广55里，茂280里。其山东曰阿拍塔兰台山，北伊克河洛图山，东北哈彻克图山，西北察汉峰，南昆兜伦泉、呼鲁苏台泉，北诺尔孙泉，东南流入镇黄旗察哈尔，为纳林河，又东南驻西尔池，镶白旗察哈尔驻布雅阿海苏莫，在独石口西北245里，东南距京师770里，名开平。PG1732，位西北边。汉上古郡北境，墓地当独石口至西北东极南，界陆军部牧场，西界镇白旗察哈尔，北界镇蓝旗察哈尔，广56里，茂197里。其山南曰巴汉的儿山，西北铁柱山盟名阿尔坦嘎达苏，其北西尔哈池，西北红岩池盟名乌兰池、奎素池，镇白旗察哈尔驻布林嘎台，在独石口西北290里，东南距京师820里，名龙门卫边外。汉上古郡北境，墓地当独石口至之西北东极北界镶白旗察哈尔，西极南界镶黄旗察哈尔，广78里，茂295里。其山南曰清凉黑山盟名奎屯喀喇，西喀喇额伯图山，一名黑山，东南伊克的儿山，一名大马列山，西北翁翁伯黑水峦盟名喀喇乌苏，镶蓝旗察哈尔驻阿巴汗喀喇山，在沙湖口东北90里，东南距京师1000里，名大同府西北边外。汉雁门郡沃阳县地，墓地当山西宁远之北，东界镶红旗察哈尔，西界
山西归化，南界山西大同，北界四子部落，广115里，茂160里。其山东约克丑山，西乌兰察伯山，东北伊玛图山，东南朔龙峰。其水南约察哈因图河，源出阿尔。占领西南流会努恒格尔、胡虎乌苏二河，入乌兰穆伦河。东南阿拉奇河，源出朔龙峰，东流至镶红旗察哈尔、纳巴尔。哈孙河入代哈池。东北朱喇玛台河，源出喜喇峰，西南流会喀喇乌苏河、纳扎海河，为土尔根河及黑河之上源。黑河源出海拉苏台坡，与镶红旗察哈尔接界，西北流有纳扎海、朱喇玛台等河，皆自东北来，与黑水河汇。右溪流受德布色。黑河折西南，河折尔德河，始名伊克土尔根河，右溪入归化。镇蓝旗察哈尔驻扎哈苏台伯，在独石口东北360里。东南距京师890里。明开平为北境。今环州地。墓地当直。立独石口至之北。东界克什克腾，西界镶白旗察哈尔，南界内务府镇白旗羊群牧场，北界阿巴嘎左翼，广265里。PG 1733，茂95里。其水东约哥赫苏台河，源出俄莫黑特站西北流会察察尔台、哥赫苏台、努黑特等河，入阿坝该右翼。